接着我们来观战一把调香师啊，这个调香师我们之前关注过、观战过一次，打得非常非常的秀的。面对的是，哎呀，可惜这把打的是个邦邦。心理守墓调香勘探员，这个阵容，邦邦他也不一定会抓这个调香师啊。那这阵容，邦邦想抓谁抓谁，这四个人谁都能抓，守墓人你都扛不住。过来先敲一面墙，丢雷，五秒雷，压一手。勘探员这边带的是个飞轮，一波弹开，但是炸弹，他这弹开刚好弹在炸弹上面。有一说一，这个局我觉得求生者没有机会啊，这个局调香师没有操作空间啊，要不然调香师总不可能过来救人，救完人以后保人吧，没这个能力啊。邦邦也是见板子就踹，然后待会儿补一炸，炸上以后呢，这边闪现一刀，这个飞轮交的其实时间点，我觉得交的是很正确的，因为这波如果说你不躲掉这个炸，后面闪现就直接拍你脸。但很可惜啊，这边的话能躲掉这个炸弹，卖，应该是反正正常卡着救嘛，看情况，守墓人可以选择卡着不救，也可以选择。三种选择都可以，卡半救、卡死救、不救都可以。压脚步到这边，蓝木镜头再次给到邦邦，邦邦这边一摇过来，哎，你以为这个位置躲人，其实救人位这个位置现在已经被用烂了啊，这个位置现在已经被用烂了。蓝木镜头给到调香师，调香师可能还会过来一下，就你躲在这个后面是很容易被发现的。这里调香师卡着救的话，我估计他不会冒这个险，因为你过去救下来，这勘探员也走不了，然后过去的话免不了吃点伤害，挂飞勘探员再抓你调香师，节奏就炸了。这边呢，调香师压着，待会儿补中场的密码机，外面两个人修可以。这里追心理学家呢，穷者这边也能接受，因为心理学家三刀嘛，你怎么地抓这个心理？说实话，我觉得半分钟都不够吧，加上这心理是个双弹，那更别说了。这心理拉点的话，邦邦没兴趣，邦邦一点兴趣没有，邦邦追这个心理，这个局邦邦就没有赢面。外面的话，调香师也没有修中场，而是外面重新起一台，这波重新起机子我觉得也很好，因为他在中场这个位置的话是很容易吃伤害的，在这边的话呢，相对来讲高墙比较多，他还可以躲躲。来，镜头给到调香，一波香水交出来，手里面有个飞轮，香水回，邦邦丢炸，丢炸，飞轮躲炸，该做的呢也做了，但是对面邦邦说实话，炸弹丢的好，时机卡的也好，一颗遥控雷带你走，香水先放，遥控雷爆，漂亮。这邦邦有点猛啊，这邦邦到底是谁呀、啊、这么猛。挂地下室，挂地下室其实反而不一定好、啊、守墓人这边救地下室的人，邦邦我觉得没必要逛地下室啊，这有个守墓人，邦邦这边挂地下室对吧，你那你这反而进退两难了，这搏命一套。这波地下室说实话真的是帮了求生者大忙了，本来这守墓人说不定都不知道该怎么救人，打一刀调这边拉开不倒遗产机，守墓人的话这边可以去看情况，守墓人这边没有冲啊，没有冲，再交一个铲子，楼梯口炸不了，要秒了。这守墓人有闪现的，炸出来一刀，守墓人拉开，心理学家中间抢机子，给这边邦邦压力，对，他这边需要给邦邦压力，让邦邦回头，这样的话呢守墓人才能走，守墓人走了以后呢，他去补调香师的机子，
强势这边还能交自己，三人开门战可能性还是有，但这强势可能要交自己，他这边的话过来找调香能找到吗？没排到，没排到，帮帮传送落地秒这个守墓人也没有用，秒了守墓人，这边中场的机子就抢开了。他得是一颗遥控雷，或者一颗阶梯雷，悄悄的去把这个守墓人给炸了，然后呢，底牌切市场，把中间的机子给踹了。哦，切市场不太好，这个时候怎么切市场感觉都不太稳。心理学家跟这边调试补状态。守墓人我觉得甚至可以去翻箱子，这守墓人不要露面，翻箱子好了，这时候反正守墓人没事干的嘛，没事干的时候就翻箱子。说到底还是这波地下室，这波地下室给了求者大机会，他不挂地下室，这守墓人救下来可能也是个双倒。有铲子没关系的，翻完箱子以后你待会儿用啊。这边他可能抢起了，香水回不去，回不去，这是个交自己的挂人，邦邦是交掉传送的啊，邦邦是交掉传送的。如果挂这个调师，守墓人这边点门，邦邦管不了。调香师这边被挂上以后，心理学家可以跳地窖，可以走门。平了。有祭司，有守墓人，地下室就不一定好。然后呢，邦邦这个角色本身他地下室就一般，